夕阳仿佛陪伴他们共享爱情，黑夜悄悄刻画着只属于他们的美好，爱的魅力在此刻定格，无视阻碍，只求珍惜。那个小精灵恰似他们爱情的纽带，悄悄发挥着作用，被身边孩子嘲笑轻蔑的语言，小精灵面对的是无法言说的委屈。最需要帮助的那一刻，翠花依然居然上前，对着这些狂妄的小子忍不住威胁，狠狠的教训，这些都被丽娜看在眼里。共同付出的美好不经意间悄悄拉扯着他们的关系越来越亲密，两人的见面不再剑拔弩张，不再敌对，而是越发温柔的互相倾诉。偶然的一天，翠花悄悄的跟随发现了丽娜的秘密，闲暇时光那动人的舞姿在场地里翩翩起舞，用一个一个的动作悄悄描绘着只属于她的故事。那一刻翠花看得入迷，看得如痴如醉，不忍错过一秒。之后的日子里，丽娜会时不时地出现在翠花的房间里，表面客套地互相感谢，其实则是在信任的积累。你懂我的悄悄靠近，我明白你的刻意暧昧。翠花忍不住来丽娜的父亲这里打听有关于她的一切，包括她的儿子生病的一切情况。虽到这个地方只有短短的一星期，但爱情有时候就是简单的一眼、一次对话、一次身体触碰就已足够。自此，翠花已经成为丽娜的第一选择。车辆抛锚的倾诉者，她忍不住打给了翠花。无人打搅，美丽风景，两个女人在这个美丽的无人地界肆意的交流感情，讨论未来，温馨友好，甚至不经意间透露出那无与伦比的浓浓爱意。